嗨，大家好，我是威斯里。这边我要为大家介绍 ASP.NET Core MVC Anchor Take Help 锚点标签协助程式。好，那在 MVC 里面，我们可以在 View 检视页面中呢，那我们使用 Anchor Take Help 这样一个锚点标签协助程式来辅助新增我们跟伺服器端控制的一些属性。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来增强我们标准 HTMLA 这个锚点的超连接标签的能力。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相关的范例。首先可以看到，在画面这边呢，我们在 View 显示页面中，我们有设置了几个 Anchor Take Help 所附属的这些属性。那我们是附加在我们的这个标准的 HTMLA 的这样的一个超连接这样一个 Take 标签里面。那因为我们附属了这些跟伺服器相关控制的一些属性之后呢，我们就可以使用程式化的方式来在我们的这个标准的 HTML 这个 A 的这个 Take 里面呢，来放我们的一些相关的内容。例如说，我们可以在这边产生出我们这个 Action 这个动作方法的这个超连接。所以，我们这个超连接按下去之后呢，你可以发现我们在这边会产生出我们这个 About 这样一个超连接名称。但是，因为我们没有给那个 controller name 的话呢，它就会预设使用我们当下的这个网址的超连接，它的一个 controller 使用它的名字。所以虽然我们指定的是这一个名称，但是基本上我们的 controller name 的话，它会用预设的这个名字。好，那我们也可以去把它设置我们的 controller name 跟我们的这个 h name。所以，我们这一个的话，我们就有设置这两个，所以它就会直接指明到我们到我们这个 product 这个 controller name， 还有我们的这个 index one 的 h name 这样子一个位置。好，那我们这边也可以去把我们的这个 ASP 的 area 区域的名称也可以把它放进来。所以可以看到我们下面这三个的部分呢，它都有去做。我们可以看到下面这边那这边的话都有加入这个 blog s 这样的一个我们的这个 area 的名称。所以我们按下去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它这边都有带 blogs 这样一个 area 的名称。那写法不同而已那我们等一下在程式码那边我们会来介绍。那我们这边也会呢，跟我们的那个路由参数 ID 的名称可以结合在一起，所以可以看到，在这个的话，我们按下去之后呢，这是一个标准路由 ID 的名字后面是一个斜线带这个 ID 名称。我们也可以去按下这一个我们自己制定的这个Product ID 这样一个名字，这是我们自己制定的参数名称啊。那你可以看到后面的话呢，这是 Controller Name 嘛，这是 Action Name， 所以它有一个叫 Details 的 Action， 然后用使用 Get 的方式，所以用问号，然后呢带参数名称跟参数值，这样的方式也可以带进来。那另外我们也可以使用具名路由的方式 ，OK 哈，那它把一些我们的一些路由规则呢直接使用我们的这个已经具名好的这个路由，然后直接带过来。所以可以看到，这是我们具名路由所带到的这个位置 ，OK。然后呢，这是 product 就是我们的 controller name 跟我们这个 event 这个 action name。那下面这边也有用了另外一个例子，那这个可以带相关的参数，所以可以看到这边又带了使用居民路由之外，我们又可以带相关的参数过来，所以这边又带了两个参数 product ID 跟我们的这个另外一个 ID。好，然后呢，接下来我们看一下，这是居民路由的方式。那我们这边还可以在使用居民路由之外，或者是我们不是使用居民路由直接透过我们刚才的这个指定它的这个我们的 controller name 跟 action name 之后，然后再直接再加上后面的这个路由参数。那路由参数可以看到它后面其实有很多种做法，我们这边有三种做法，等一下一并从程式码那边介绍给大家知道。那额外我们还可以去加入它的锚标的位置 ，OK， 锚标位置就是我们后面会加上一个井字号，然后呢，在页面的哪个位置这边会定一个那它直接就移到这个该页面的位置，相信这个大家应该可以理解。好，那下面这里的话呢，我们还可以去加入相关的 protocol 的那个位置如果你有加，没有预设什么都没加的话，它会是用 HTTP。HTTP 的话，本身前面就不会有带HTTP 的字样。如果你有加 HTTPS 的话呢，这边就会加 HTTPS 在这上面。OK， 那下面这边还有一个 HTTP 就是如果有指明的话啦，指明它这边也不会显示。那另外我们可以再加入 host name 那 host name 的话，我们的这个Google 的那个，就是它的一个这么会变成它是用 Google 的位置，然后再加上我们的这个你可以看到下面它会移到它的 Home， 然后下面的 About 这样子一个位置。
好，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我们程式码的部分哦，来看一下相关的程式的写法。那我们先开启我们的 index 解释页面说明档。好，那这相关说明哦，大家可以稍微留意一下，还有它的一个相关的这个超连接。好，那我们接下来直接往下来看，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 controller 做什么事。我们先看 home controller， home controller 放这些内容，那这个是因为对应到我们的解释页面的结果，那我们了解一下就可以了。好，我们看一下我们的这个 take help controller 做什么事。那这里面的话呢，它等一下会对应到我们哈、哦，回传到对应到我们的这个 take help 这个 view 的解释页面。那它这边有做了一个事情，就是它这边建构了一个我们的这个 product 哈、哦，它的一个产品资料模型。那它这边还带了一个这个属性，指定一个属性，然后呢把这个模型直接传到我们的这个好相对应的解释页面。所以我们在这边用 view 的方法呢，把这个产品资料模型，用 view model 方式把它传上来。好，那所以这个大家也是看一下，大家应该就可以理解了。好，那我们直接来看一下我们这个 take help 这个解释页面。好，那主要的话呢，其实我们就是去操作它的这个 take help 的它的一个相关的这个标签。好，那所以说这边我们其实等一下就会介绍这个标签哦。那我们刚才有做了一些相关的设置的话，我们这边也有去宣告我们等一下要操作这个 product 好，这个产品资料模型部分，因为等一下我们会使用那个 view model 哦，用强性别的方式可能会用到。好，那下面这边的话呢，好，相信这边我还建构了一个产品资料字典的部分。那用 dictionary 建立的话呢，这是用可程式化的方式在这边建立起来，等一下我们会使用它来作为哦，到时候那个 get 参数的相关传的 get 参数的名称跟参数值，哦 get 参数名称跟参数值，所以我们可以用程式化的方式去产生出这些 get 参数，哦，然后来指派给我们相关的这些好、哦、程下面这些程式超连结语法的应用。好，那首先我们先来看第一个的话，我们第一个最简单的超连结就是我们使用，你可以看到我们是在这个标准 HTML 哦 take A 这边，我们使用的是SP 和 Action 动作方法，那这个属性名称其实是我们 ASP .NET MVC 这个伺服器里面自己标定的，所以这个并不是传统 HTML 它的一个标准的这个属性名称，所以如果你去修改这个的话呢，你就专案必须要重新建制哦，这样子的话它才会生效哦，它不像我们只是如果你是只是去修改一般传统的 HTML， 像这个HIF 的话，这个就是它标准的这个标签名称，所以这个的话基本上是可以直接套用的。那以这个来讲的话呢，它就必须要重新建制才可以用。那你可以看到，这跟以前我们使用传统的那个上一版就是 MVC5 的时候呢，它使用的是 HTML Help 的辅助方法最大不同的是，你可以看到它直接把这个属性直接把它融合到我们的这个传统 HTML 的标签里面的，所以直接附加在这上面，第一个会比较直觉啦。对于那些美工修改的人员来讲的话，毕竟他看到比大家比较常看到是这种传统标准的 HTML 的标签那如果你是用 HTML Help 辅助方法，它其实搞的你会发现以前用的话是一个 HTML 点，然后看你要用 Action 啊，还是用什么其他的那个方法，那个对于美工或者是标准 HTML 在编写这些相关文件来讲的话，他们其实是不认识的。所以我们后来的话呢 ，MVC Code。他直接用这个的方式，直接把它附加在我们标准 HTML 这个标签里面，这样的话会比较直觉那你可以跟之前使用 HTML Help 这个方式去做一个比较。好，那我们这边使用的是 SP Action 这个动作方法，然后它产生出一个叫 About 这样的一个网址连接，所以就是刚才看到的这个网址。好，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在这边产生出这个之后，但是我们并没有说 Controller Name 那它也会产生出来。它要用它预设当下的这个当 controller name 直接把它产生出来，所以它会给它预设值，就算我们没有去设定它的 controller name 的话，那下面这边的话例子就是我们有去指定它的 controller 然后还有它的 action 动作方法，所以两个我都有指定，所以它当然就会产生出它相对应的这个 controller 跟那个 action 动作方法在这里面名称。好，那接下来我们看一下我们用Area 的方式呢，有三种写法。第一种写法直接完全用 take help 的方式，用 ASP Area， 然后直接给它一个 progress 的名称，然后后面再加上
我们的 controller name 跟我们的 action name。好，那这些伺服器的这种专用的属性标签，我们就可以兜出一个这样子一个东西，就是我们的有含有 area 的这样的一个名称，这样的一个超连接，包含我们的 controller 跟我们的 action 动作方法，都在这里面。那第二种写法就是我们使用传统的 HTML help 也可以来写，用 hlink 的方式。那你可以看到这边第一个是 link txt 我们的 link 的那个名字文字，然后接下来是 hlink name， 第三个参数是 controller name， 那最后一个参数是 router values tmodel， 所以就可以看到我们是这样子产生出来，这跟我们以前用 MVCU 的方式是一样的，这是 hlink name， 这是 controller name， 然后这是使用一个匿名参输的方式产生出来，匿名参数名称就是用 area 这个名字然后也可以带出来，好，就是这一个这个超连接所带出来的这样子一个过程。那最后的话，我们可以直接在这个 A 的tag 里面的 HIF 里面使用 URL action 动作方法这样的一个应该是 action 的那个 HTML 的辅助方法。这是 UI 的辅助方法，这是以前我们 MVCU 的时候使用的。那在 .NET Core MVC 一样的可以来用，那用的方式跟之前是一样的。好，那所以这个大家应该可以理解。好，那你可以发现我们在用 Area 的时候呢，我们必须要在 Programming 的路由规则这边，我们必须要在它的 Default 的路由规则上面先做设置。好，这是我们设置 Area 的这个路由，这样才可以对应得到我们所新增的这个 area 这个 blocks 它的一个相关的这些对应的位置。OK， 那相信大家应该可以理解。好，那而且你必须一定要在这个 default 的上面不能在它的下面如果你在它下面的话，它永远对不到你的那个 area 的这个位置。所以这边大家稍微要了解注意一下。好，那这是有关于区域的部分超连接，相信大家应该可以理解了。好，这个部分，那我们接下来就往下看接下来就是它跟我们的路由参数 ID 直接做连接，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呢它可以产生出这样子的路由 ID， 标准路由 ID 跟有带问号参数的问号参数的这样子ID， 那这个的话是我们自己制定的名称。好，第一个的话，这个路由 ID 的话，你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一个用这个 SP router ID。这个是关键字名称，不能改如果你改了，它就不会产生出刚才看到的这个标准的路由 ID 这样的一个名字。好，所以这个的话呢是必须要是这样子做设置的，然后后面就接我们这个你要看你要带哪个 ID 名的值进来。那第二个参数名称，你可以看到我们在这边不同的是，我们不是用这个标准的 ID， 我们使用的是自己制定的 Prada 的 ID。 那这个的话呢，它就会产生出我们的网址这样的一个方式。好，就会产生出像网址这样一个方式。OK， 好，那这个的话呢，如果你不是标准 ID 的话呢，你就可以用这样的方式来产生。但是因为我们这边有说明如果用这样的方式就不是标准的 ID， 所以如果你用这样子，其实会导致可能会找不到假如你的后面设置的那个要接收的参数名称是标准 ID 的话，就会找不到。所以这是基本上这上面是正确的就是正确的名字。那但是你下面这个的话，就是你有经过特殊设置也是可以来使用的。那有做一个这样的比较。好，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才这个错误的例子呢，我们其实产生出来是个空白的内容。所以假如说要让它产生出正确内容的话呢，我们这里的话，我们就必须要把我们的这个上面的这个把它打开因为我们现在目前把它打成注解。那如果这个我们把它顺利把它解除注解的话呢，这时候它就会从我们的这个带 Prada ID 直接带进来这样才可以使用。好，那这里我们就不实际来做一次给大家看，我们只是这边稍微特别来说明一下这样就好了。我们这里注解的原因暂时先注解起来，为了不想要跟我们这个范例起错冲突。好，那直接我们来看一下居民路由的部分。那居民路由这里的话呢，我们这边其实在我们的 Prodat ID 那边呢，我们有设置了一个这个名称。好，那这个的话呢，是这个名称我们是在哪里呢？就是在我们这个 Prodat ID 的 controller 里面， Prodat 的 controller 里面，我们在下面这边的话，我们有设置了一个这个名字。好，所以它这样我们就可以直接对照到这一个这个 action 的动作方法里面来了。所以可以看到它这边的名词呢，
这个名字它直接就是对照到这个。那所以我们当我们按下去之后呢，第一个居民路友的名字，这个，我们按下去，这时候它就会直接对照到这个来，它就直接对照到这个 button 里面的这个里面这个。那这个的话就是直接对到刚才的这个 controller 的这一个，这是这个的位置，相信大家应该可以理解。那下面这边还有一个，就是我们当我们带参数的时候，因为刚才那个没有带 get 参数嘛，如果你要带 get 参数的话，我们就用下面这个例子来举例。好，假如说我们现在移到是这个居民路由的名称，那这时候我们可以带相关的参数。那我们参数使用的是 parameter 的方式，就是我们用刚才上面所定义的这个资料字典。所以我们用定义这个资料字典的名字呢，直接就可以把相关的参数的项目的名称跟项目的内容呢，去把它带进来。那这都可以用程式化的方式，就可以来处理了。所以可以看到，我们在这边的话呢，刚才的这个位置，我们这边的话，我们直接用那个 parameter 那个嘛，那个参数名称，然后直接居民路由的名字，这个名字就是对照到这个 controller 的这个名字，所以它就会直接对到这一个，然后把相关的参数，然后再把它传回到它相对应的这个 view 的解释页面。好，那我们来直接执行一下好了，就这一个这一个我们按下去，它这边就可以把这个相关的这个参数的值把它带出来。我们用 get 的方式产生出来的，然后它会对照到这一个的位置。那这个的位置的居民路由的话就是这一个，这一个，然后它因为它路由的位置已经改了嘛，所以我们改成这样的一个位置。那相信这大家应该都可以理解那我们这里的话呢，它直接都会用那个简易委派的方式，直接到这个它指定的 view 的显示页面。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显示页面是在这一个的部分。这边有个这个的显示页面，是跟它是对照到的名字一样的，所以是这一个。然后另外一个检视页面就是这一个检视页面的名字，就是对照到这一个。好，所以到这一个相信这样大家应该都可以理解。然后刚才还有一个 detail 的啦，detail 这一个我们刚才没有看到，这个 detail 的检视页面在这边。好，这是它的一个相关的内容。所以我们在这边的话呢，这个就是我们示范居民的路由，但是没有带任何参数。这个的话就是示范居民跟路由，然后有带相关的参数。这参数直接设定在我们的资料字典，就是在这个上面的这个部分。然后把它带过来。好，那我们继续往下看。我们看一下我们现在到哪里了。好，居民路由嘛，这两个都讲了。好，那接下来就这三个这三个的话呢，我们直接用我们的 SP 的 controller 跟 action 呢，直接针对它的这个，它的 action 的这个位置跟它的 controller 的位置直接指明，那你可以看到我们在这边指明的就是这一个，这个名字跟这个名字，那这个名字是在哪里呢？这个 action 的名字的话呢，我们可以看一下我们的 dot controller，可以发现它的这个名字的话呢，这个名字直接就是它的这个 action 的动作方法的名称，所以直接就对照到这个来。好，所以它这个直接就对照到这个方法，然后它直接去执行这一个，产生出来的。所以我们可以看一下，第一个，它直接到这一个。好，那你可以看到，它的路由名字，它的位置怎么是这个名称呢？那是因为我们这边有改的，我们把它改成是这个名字，所以我们直接，因为它路由规则我们有自己居民自己改的嘛，所以它就会看到网址就会看到是像这样子，但实际上它跑的就是这个 action 动作方法。好，所以相信大家应该可以理解。好，那我们看一下下一个第二个第二个它会做什么事？第二个部分呢，我们一样到 dot 这个 controller 里面，那 dot controller 里面我们一个叫 event event 的这个路由的这个 action 的这个位置呢，它的位置就是在我们的这边。好，那你可以看到，这里没有，并没有这个位置呢。它基本上它就是找这个，因为其实这个也是我们自己制定位置，所以你要么你就抓这个位置，也可以直接来读这个位置或者是读这个也可以。好，那我们先看这个好了。我们现在目前是抓这个嘛，所以我们是直接到 event 这个。好，可以看到我们这直接action 的位置是 event 的这一个嘛。好，然后一样带的是两个 get 的参数进来。
好，那我们来执行看看。OK，好，一样到这个嘛，好，product event 的这个位置，然后带着这两个参数进来。好，那所以说，好，可以看到，好，它就是这样的一个结果，这一个，然后它直接就是直接带这两个。好，那假如说我们直接读这个也可以哦。假如我现在来改这个好了，我直接来读这个的话，其实结果也是一样的。我们在这边把它改掉，因为刚才的话直接是读它嘛。OK，这个的话直接就是读这一个嘛名称。那我现在我刚才的那个 event 那个我直接改成这一个名称，这样子也是可以的。好，我们示范一次哈。好，那我们这边好建置完了之后呢？应该是有改的啦，好，在这个哈，这个好按下去，哎，一样哈，也是跑到这边来，好，所以代表它位置是一样的，只是你看你要读哪一个都可以，好，它一样就是读到这一个，好，一样就读到这一个，那我们现在已经改成这个名字了嘛，但是它还是会跑这一个，哦，这个方法，好，那我们这边先把它改回来哈，好，就这个哦，刚才改的是这一个。好，那所以这两个好，相信大家知道。那下面这个直接用句名的，啊，其实就跟上面这个一样啦，啊，只是它后面句名后面再带我们相关的参数进来。OK，可以看到哈，它要带的是两个参数，所以这个的话，它句名嘛，它直接就是跑，直接抓这一个句名的这个名称，然后它就会去跑这一个，所以会等一下会看到应该是这一个。好，按下去以后，好，可以看到哈，它就是跑这一个跟这一个。然后后面带相关参数名称，好，然后这一个页面，好，所以这个就是哦，这样的一个运作方式啊。那这个本身来讲，它又哦传了这两个我刚才带进来的参数，到它的 view 显示页面。所以我们看一下它的 view 显示页面，这个是这一个的 view 显示页面，那这个是另外一个 view 显示页面。好，那 detail 的话，我们看一下哈，这 detail 的，那这个的话呢，我们其实会带一个传回上一页的这个超连接的位置过来。所以这个 view data 的话，就等于是这一个哈。那我们可以用这样的方式呢，哈，去产生一个返回上个那个超连接的网址的一个抬头的位置哈，可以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好，那这个就是句名的部分。好，相信这边大家应该好可以理解。好，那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有关锚标哈。锚标的话，我们可以用这样的一个属性哦。那它这样就可以指明哈，就是。到哪一个位置，锚标的位置？好，我们看一下范例，在这一个哈，这个范例，好，它就可以指明到这个名字的这个锚标的位置。那这边一样用句名的 router 的哈，这个名称哈，这相信大家应该可以理解哈，所以它就一样就跑这一个句名的。好，那最后可以看到我们在这边有可以去设置它的 HTTP protocol。那 HTTP protocol 的部分呢，如果你没有加的情况下，这是没有加啦，所以这是 Go Control 跟 Action 动作方法没有加，它就是预设就是那个让大家看一下哈，就是没有前面没有抬头。那如果你有加上去的话，好加上去这个 HTTP Protocol HTTPS 的话，那它就会跑有 HTTPS 前面这个部分。好，那如果你加上去之后呢，加上去哈 HTTP 没有 S 的话。那它一样也是跑，跟刚才那个一样哦，没有 HTTPS 啊这个部分，应该预设就是，如果你没有 HTTPS 的话，那么就不会产生。好，那最后 Google 的这个话按下去，这个的话，它其实只会把我们的 host 的 ID 变成是 Google 的这一个，好这个，然后呢后面再加上我们对应的这个 home 跟 about 好这个 controller name 跟 action name 哦这样子，就这样子。好，那只是有多了一个这个东西哦，属性可以给大家使用。好，那我们看一下相关的，应该都讲了哈，应该都看了，好，这个都看过了嘛，检视页面，那这个应该也都看了，好，所以应该好，重点应该都讲了哈，然后让大家稍微看一下。好。那以上就是我们针对 ASP.NET Core MVC 那 Code Tag 和 Help 的这个锚点标签协助程式做的介绍。那我是 Wesley，那我们下次见，拜拜。